六轮高端疫苗预约到20日中午，指挥中心公布最新数据，总计有599613人完成预约，占符合资格人数的66%，其中20到35岁年轻人就占了18万。原定高端疫苗供给61.4万剂，指挥中心说未来会将以边打边预约的方式进行。专家也强调，高端疫苗2剂完整接种速度比较快，综合抗体效价不输 AZ 疫苗。它的抗体效价应该是说，他打第一剂跟打第二剂以后的那个抗体哈，它可以达到是 A 剂疫苗的2.多倍嘛哈，所以它一个保护效果应该也是接近80%到90%之间了哈。国产疫苗除了解决疫苗荒、增加疫苗覆盖率，更希望能走向国际。18号，美国在台协会新任处长孙小雅拜会卫福部长陈时中，陈时中也透露疫苗互相认证会争取纳入高端疫苗，渴望申请美国 EUA。是觉得还是有可能的。我们现在从高端之前做人体试验的那些抗体的浓度来推测，它的有保护力应该是不错。随着时间的进展哈，我们会看到说蛋白疫苗的优势在于它的安全性好像是没有一些预期之外的不良反应发生，美国终究会接受其他的疫苗进口，不必像 AZ 或莫德纳等待国外供货，选择高端疫苗的民众可以在28天内接种第二剂，完整保护力。而不少高端预约诊所都已经额满，即将在23号周一开打。三立新闻网李婷台报。